说明会上，立法人蔡适应向在场喜事社区住户说明未来自来水接管改善方案，包括行政院政务顾问张景煌、综合里长苏彩雪及基隆市议员参选人施伟正等人都出席关心。成立20多年的喜事社区管线老旧失修漏水严重，却因为工程经费庞大而迟迟无法进行改善。蔡适应就任立法委员后，要求行政院水利署制定老旧高地社区用户加压受水设备改善计划，由政府负担80%，住户只要负担20%。我们来到喜事社区后，主要来说明关于喜事社区在这一次推动高地供水的一个状况。那我想非常感谢我们社区伙伴周乐云周主委，还有我们40名市议员，还有张议员，还有张明斌张议员跟苏文正。那这个事实上是我们长期以来推动的高地供水的解决方案。那我们希望说可以多一个社区来完成，那让住户回来。水公司人员进一步说明接管改善方案，平均每户只要负担4241元的工程费用，及20年总操作费4557元。操作费将逐年摊提，未来相关维修经费将由水公司全权负责。我们在说的时候，我们还要算一笔操作年费，但那个每户负担是4500多块，但是可以分20年去缴交，这个两笔费用是工程款是4000多块，那还有一个操作年费是4000多块，但4000多块是可以分二十年，它每所以呢，我们2个月的水费去那个缴交，那1个月才38块而已。那以后的我们的所有机电设备啊，莫打饮水机啊，还有电费或者这些的维修啦，全部都以后都是由水公司来处理。喜事社区主委周瑞雪特别感谢蔡适应的协助，这次说明会也希望让住户知道解决问题的方向，凝聚共识。2年做完成的，就是说现在我们有跟那个自来水公司。有跟他讲说，我们现在就是切割，以切割的方式，那个地下水管以切割的方式来施工。喜事社区预计8月底召开临时区分所有权人大会，确认是否同意由水公司接管。如果今年能顺利送件，预计明年3-4月发包动工，总工程约150个工作天完成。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。